看看，我们的睁眼睛，可可爱爱的。最近眼睛不咋好，小猫崽儿，眼睛都那个有那个分泌物，然后特意给他们买了那个眼药水，上了2天，好多了，然后。给他们想了好久的名字，叫老大叫大吉，老二叫大力，然后老三叫繁花，老四叫四锦。寓意他们幸福美好的喵声开启了，哎呦，不错哦！看看。这个大力，大力，嘿嘿，咱们叫大力是不？哎，啊，你也喜欢这名啊，抱抱。那就行，你也喜欢就行。我看看，哎呀，这小肚吃的，个顶个都可胖乎了。这叫四锦，这是老四。繁花似锦，颤颤巍巍的，多少能走2步了。小眼睛就好了。今天准备带卤蛋去绝育，哪里？下午4点约的手术，不然的话这卤蛋呢？哎呀，我天！羊奶儿烂尿，孩子他爸出去了，昨天出去的，今天没回来。我还想今天回来也给他做绝育手术。哎呀，戳戳，戳戳，瞅瞅这小腿劈的。现在是老大、老二、老四搁这吃奶奶。老三搁井里面睡呢，看看啊，不是搁这里面睡的，头都不抬。他不饿了。一说头都不抬，抬头了。繁花，老三叫繁花。今天领卤蛋儿来绝育来啦。卤蛋儿刚绝完育，是不？蛋蛋老大了。你要说蛋蛋啊，卤蛋啊，得有个最少得有3岁多了。这是搁这洗麻药呢，挺好挺好。我带个圈儿，以后跟二猫做好姐妹。明天我再把那个囧囧抓来，是不？你们都做好姐妹啊。你这羊奶儿直尿，你这太烦人了。然后还打猫是不？这回完事儿你就不打猫了，就寻思吃了，可轻了，才3.6公斤，7斤多。人都说这公猫咋这么轻呢？你天天不好好吃饭是不？然后就合计那啥子，就合计那点事儿，这回行了，你没烦恼了。